大家好，今天这期节目我们向大家介绍我们精心打造的跨境电商分销平台。这个平台可以让我们大多数人呢都可以轻松自如地赚钱。我们这个平台的特点呢是所有的产品全部产自和发自美国，绝对没有假货的风险。第二个呢，是我们所有选择的产品呢，都是咱们海淘代购的热门产品，都是有口碑保证的。而且呢，我们的平台呀，它非常方便易用，不管你是10岁也好，还是80岁也好，都可以简单的操作。而且呢，这个最核心的一个特点就是，我们平台会将你的人脉价值立即变现。有越多的朋友，你就有越多的赚钱的潜力。而且呢，这个是不靠出卖生命时间去赚钱，它是属于这种积累性的创业。也就是说，今后我们目标呢，是让你躺着也能把钱赚到手。而且呢，我们的利润是公开的，我们不做那些暴利，因为暴利会影响你的个人形象，尤其是在你通过人脉来赚钱的时候，首先我们要保证的是你不要影响到这个人脉的正面形象，对吧？而且呢，我们这个分销的模式是绝对合法安全的，远离所有的警戒线，我们不在河边跳舞。最重要的呢，是我们这个平台是不需要收取任何的加盟费用，完全是零风险。那我个人做事的原则呢，就是如果你为了赚钱而将一个对方不需要的东西卖给别人的话，那么你就是一个商人，从事的就是商业行为。那么如果你将一个别人需要的东西推荐给他的时候，你就是一个好人，在做好人好事。所以呢，我也好，我的平台也好，我们希望是可以实现更多的好人好事。既然呢，我们的目标是汇聚更多的好人好事，所以最适合我们这个平台的群体呢，是第一个呢，是你经常参加群体活动，或者长时间与一群人能居住在一起，或者是你可以在网络中分享给很多人。这是一个先决条件，就是你可以把这个好的东西呢，去介绍给足够多的人群。但是最根本的一条就是，你必须是一个善良的人，不会为了赚钱而将任何产品都推荐给别人，尤其是别人不需要的产品。 OK， 那么不适合我们这个平台的有哪些人呢？第一呢，就是你认为做生意就是奸商的专利，所以你认为只要卖东西，那这个人就心术不正，这个是跟我们里面不一样的。第二个呢，就是你并不是一个热心的人，你并没有分享好东西给别人这样的一个习惯，那么这样的话，你也不具备一个分销人基本的一个素质。那么刚才我们提到了，最重要一点就是，你做事呢，并不是赚钱为第一原则，这样的话就能保证，当你遇到任何问题的时候，你不会把钱放在第一位，作为你行事的标准。这样我们才能实现说我们要做好人好事这样的目标。好的，接下来我就为大家详细的介绍我们美国纽扣的分销平台。那美国纽扣呢，是通过我们这个分享家平台向中国大陆的朋友出售美国产品。您可以通过成为分享家并分享产品，或者我们分享的这个平台给您的朋友，您的朋友下单之后呢，您就会得到提成。我们提供呢是两级提成，这个是完全符合中国法律的要求的。举个例子吧，如果您可以每天介绍成功两个朋友进入咱们的商城，这两个朋友您可能是直接认识，也有可能只是不相识的网友而已，但只要您可以每天介绍成功两个，假定我们这两个朋友每个月只消费一次，这已经是非常低的一个消费频次了。因为我们商城呢，主要经营的是保健品啊、衣服啊这些高频消费的产品。那么你
在半年之后啊，就可以平均每个月都可以获得至少365个一级订单了。那在这360股一级订单中呢，您都会获得提成。按照我们现在的每单的提成的绝对数值来看，到那个时候你每个月的收入啊，至少会为5000人民币到10000人民币之间。而且这更不用说，您可以从更高量级的二级订单中获得更多的收入。那什么是二级的订单呢？就是您推荐给一个朋友，这个朋友再推荐给另一个人，那么另一个人他下单的时候您也会获得提成，那个就属于二级订单。那么最好的一点呢，就是我们这种模式完全是靠量而不是靠单品的暴利来赚钱，所以它也不会影响您在朋友之间的形象，并不会出现说啊，朋友这个东西啊对你特别好，你赶紧买吧，结果朋友买了以后发现你从他身上啊可以拿到 40% 甚至 60% 的提成，那这种就属于暴利。那我们的提成基本上是在 10% 到 15% 之间，二级提成大概是 5%， 这个取决于每个不同的产品它有不同的分销的这样的一个提成额。而且呢，咱们所有要做的这些工作啊，并不需要您全职从事其中，您完全可以在业余的时间来完成这件事儿。而且啊，如果有一天您想度假休息，即使您在休息的时候啊，您也可以得到源源不断的收入。所谓躺着赚钱就是这个道理。那这种模式啊，就是通过人脉积累来完成的。相对于这种模式，还有另一种是那种靠不断的吆喝和自己掏钱进货再来卖东西。那种方式啊，最大的弱点呢，就是不能解放你自己。那如果有一天你不想做了，哎，你就没有收入了，对吧？那么有朋友会说了，那为什么我能可以靠这些小小的努力能赚到这么多钱呢？这不是天上掉馅饼的事儿吗？这样的事儿我们可以相信吗？你当然可以相信，因为啊，每个人都有自己独特的价值，你的人脉资源啊，正好就是其他人所需要的。比如像我们在美国啊，我们身边有各种各样美国优质的产品，但是呢，我们离中国太远了，我们不能寻找到那些买家。但是您的朋友啊，在中国，他想购买，但却不知道在哪儿可以购买到可靠而且价格合理的美国产品。那这个时候就是您的价值所在了，您就把我们双方连接起来，这就是最值钱的事儿。OK， 所以您的未来的改变呢，就在您继续观赏我们这个视频开始了。那首先呢，您就要在微信中搜索并且进入一路直北公众号，一路直北。那么您进来的页面呢，是类似于这样的，左下角的菜单就美国纽扣，这就是我们商城的入口。那为什么叫美国纽扣呢？是因为我们美国纽扣商城的创始人的两个女儿的名字叫纽扣。好的，点击美国纽扣这里呢，就可以看到子菜单。那么建议第一次来到这里的朋友啊，先进入分享提成这里，这里就详细介绍了咱们商城的由来和怎么样去使用咱们商城。您呀，也可以直接进入咱们商城浏览和下单，如果需要的话也可以直接联系咱们商城的微信客服。不过要注意的是，因为咱们的客服目前都在美国，所以跟国内呢大概有15个，有的时候是16个小时的时差，所以如果不能及时回复，请您千万要见谅。不过如果您现在是在美国的话，那就很方便了，我们基本上是会很快回复给您的。好的，我们先进入这个分享提成这里看一下。大家可以看到，我们管各位加入其中的朋友呢叫做分享家。大家来到这里呢，就可以不断分享
咱们商城里的好东西给朋友们了。那这个页面的下方呢，有非常详细的步骤介绍，我这里就不再重复了，希望大家要仔细的阅读。但是要注意的是，如果您还没有注册成为分享家，您在这个页面的最下方啊，看到的应该是成为分享家。注册成功之后，下面就改成进入分享家中心了，在这里可以查看所有分享的细节以及的提成余额。那注册成为分享家其实非常简单，您只需要有一个国内的手机号就可以了。这个手机号是用来接收第一次发给您的验证码，在那之后啊，就基本不会再使用了。所以，即使您没有国内的手机号的话，您可以借国内的亲戚朋友手机号用一下就好了，这个不用担心没有任何安全上的问题。那么，我们现在就点击进入我的分享家中心。那么大家可以看到，在这里啊，我累积的推广金是1620元。也就是说，在过去一两个月之内，我赚了这么多钱。因为我之前已经提现过一次，所以现在还剩198.89元没有拿。这里呢，还有14.64元是还没有结算的，而剩余的184.25元呢，就可以直接提现了。那在这个页面中间啊，还显示了你已经累计推广了多少个客户，下了多少单。都可以点击进去查看细节。那么现在重点来咯，下面有三个选项，推广商品、海报推广、邀请好友，这三个呢都是直接把你的信息放在其中，你可以通过转发吸引人过来的。推广商品就很简单了，就我们可以直接进入咱们的商品列表，然后呢你通过选择来转发某一件商品给别人。这个页面里啊，详细的列出来每件商品的售价，以及分享之后别人每下一单就会得到的佣金提成。这种方式啊，适合于你想在某一个时间段特别推广商城中的某一个产品，因为有的时候会有突然特价，提成也会有提高，所以这种情况你可以单独推广的。那么还有一个就是海报推广，点击进入之后呢，显示是这个样子的。那大家注意到这里会生成一个二维码，请您注意，第一，这个二维码是有时效性的，也就是说您只能用一个月，一个月之后您就必须再重新生成新的二维码。第二个呢，这个二维码里啊含有您的信息，所以啊您就必须转发类似这样含有您的信息的链接出去，才能将您的账号和所有看到您信息的其他微信账号绑定，这样才能确定你可以拿到他们下单的提成。那在这个里面，通过海报推广生成的二维码，在用户扫描之后，他们就会进入我们的微信公众号“一路之北”，并且关注，那就可以浏览和下单了。那刚才呢，页面里的邀请好友进入之后也会生成一个邀请卡，同样含有您的信息，但是呀，这个邀请卡的二维码是直接指向咱们刚才的分享家中心的。也就是说，当您在发展其他朋友成为分享家的时候，您可以用这个方式更直接一些。只不过啊，我们推荐大家通过公众号进入，也就是说通过海报推广方式进入，因为公众号啊更容易在微信里面去定位，下次咱们再进来的时候就容易一些，否则进入商城的话，大家在微信中也不好直接链接到商城，对吧？ OK， 说了半天啊，我们还没有到商城里去看一看呢，那么我们就先回到最开始的菜单，我们点击一下商城入口。那商城的首页啊，这里大家可以看到有不同的种类，不同的品类，页面下方呀也会经常有最近在打折促销的产品列表。也许您已经注意到了，我们这里居然还挂上了美国房产。没错，我们会将美国更多的资源也放到这里供您了解，今后也许会再加进来旅游啊、留学啊、投资啊、移民啊，甚至美国的工作招聘、
代孕、生殖、赴美医疗等等等等美国提供的优质产品和优质服务。好的，现在我们先进入其中的一个品类了解一下，比如说这个母婴专区吧。那母婴专区里呢也有小的分类，您可以在下方看各种我们重点推荐或者最热门的产品，也可以直接进入这个分类查看详细的商品列表。 OK， 那我们再退出来看一下衣帽鞋袜类的，大家可以看到是类似的一个风格。那有些朋友可能已经注意到了，咱们的页面上面啊有一个橘红色的按钮，上面写了一个钻字，这个钻字呢就是您可以用来直接分享的按钮，这里分享出去的链接啊就是带有您的信息的，您可以随时通过点击这个按钮来分享产品或者是咱们商城给别人。好，现在呢我们就先拿一个产品举个例子，这是一条 CK 的内裤，国内的 CK 官网上啊真的标价是400人民币一条哦。那这条内裤啊质量啊舒适度啊确实非常好，我从几年前就开始只买 CK 的内裤穿了。只不过呀我个人认为一条内裤不管怎么样也不应该贵到400块钱一条这样的程度。不过好在在我们这里我们是250块钱左右就可以卖出一套共三条。那么这样的话您如果喜欢就可以直接下单或者推荐给别人下单了。但是如果您想推广给别人，在这个页面你要怎么做，你还记得吗？对，就是点击这个钻字。刚才我说了在商城的页面里啊只有点击这个钻字之后生成的链接才带有您的信息。那么我们来看看点击之后会有什么样的变化呢？ OK， 大家可以注意到下方呢弹出来一个框，标明了这个产品的佣金是多少以及您可以完成推广的形式，那非常人性化的产品设计了。好了，那大概就是这么多，那欢迎大家加入到我们的分享家的行业中。如果您有什么问题啊，可以联系我们的微信客服，或者直接在您看到这个视频下方的评论部分写下来，我们尽量在最快的时间内给您答复。好了，祝大家一起发财哦。